小虎，大年初一你想要什么呀？想要啥？小虎，小虎想要啥？你要找啥？哎呦我的妈！想要红包，小虎啊，想要红包呀？哦，想吃大骨头是不是啊？拿红包，想不想出去买大骨头吃？想不想去？哎呀，好，去，买大骨头，好，走，买大骨头给小虎吃。好，走，好，走，红包还没拿呢，红包还没拿呢，这还没拿呢，红包。好，走了。哎呀，还要拿着谁呀？天哪！好，走了。